憋嘞。变很小，哇！外劳集散地，挡风树应该还不错。对，外劳拍一个，不错，不错五个。年也过了，比较长条的，啊！
大鲤鱼耶。够呆呆，超级有分量的。哎呦，那里呀，配合一些好不好？很漂亮啊，两个都吃了，好在，呜、呜。我身体有受伤，他拖着跑了。水池这样子，跟这样子系，水浊浊的，下次再来这边调查一下吧。老矿应该不一样，不过这边应该有鲫鱼，鲫鱼蛮多的。好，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Thank you.